六聊世纪，天天都更新。大家好，我是六。接下来看波斯对上西班牙。那这张地图是阿拉伯。那这场比赛，我们稍微来讲一下波斯的文明吧。波斯文明比较特别的能力是它的 TC 有这个工作效率提升了。那这个效率提升到封建时代才会有，那以前是黑暗时代也有。那原来由于黑暗时代就加成的效果实在太强了，原来可以让他的村民数可以在前期就反超对手，所以有点补正这个效果，让它变成封建时代才加 10%， 那到城堡时代会加 15%， 所以波斯这个文明到城堡时代有多开 TC 的情况下是会非常强势的，那么经济成长以指数级增加。好，那再来就是他的波斯工兵银冠是可以不用消耗黄金就可以制造奴兵出来的。那比较可惜的是它是没有三级色的，那也没有这个强弩，但是以没有黄金这一点来说，它的工兵还是相当好用的。好，那再来讲一下它的战象。那大家也知道波斯战象是一个很强单位，那也同时很怕招降这件事情，所以波斯战象一直以来在游戏中不会出现，因为它很容易就变成被刺斩啊，你明明是召他出来了，结果被对方招走，这个情况是比较多的啊，所以战象来说是比较少出场。好，再来看一下这个西班牙。西班牙的话，工作效率哦，这个建筑工工作效率会提升 30%， 所以盖所有建筑物算是比较快一点的。那如果你是比较喜欢大围加的一个玩家的话，那可以考虑一下西班牙，你可以围加围的非常快，那你在前期来说会比较安全一点。那再来就是它的兵工赏升级哦，都不用黄金。所以他在前期升攻防情况下，省下的黄金非常大量。那这个黄金呢，就可以去出游侠啊，或者是出这个西班牙征服者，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好，再来讲一下他的火药单位可以提升攻击速度 8%， 所以这个西班牙征服者就会非常强势。因为一般的火枪兵哦，最诟病就是他的攻速太慢了，那提升 18% 的话，也算是不无小补。好，那再来就是。他的霸权哦，这个能力，霸权这个能力可以让村民变成有战斗能力哦，那血量也会提升，也算是一个蛮好的能力。但是大多数情况也是不会点。那除此之外，他有比较特别能力哦，就是他的银冠这个异端审判哦，可以增加这个森林的招降速度，那也算是一个蛮对马国对决来说算是一个不错的一个选择。因为招降速度提升的话，你一直手速去招降的话，那可以招到更多单位哦。你喜欢玩僧侣的玩家的话，也可以选择考虑用西班牙。那西班牙还有一个僧侣单位比较特别，就是这个骑驴子的僧侣啊，这个是西班牙特有的一个单位哦，叫做传教士。那这个传教士会骑驴子，然后再加上我刚刚说的那个银冠，所以刚刚那个战术来说。算是比较一个特别打法。那目前啊，这三个月看起来还没有人用这个战术。我一直很想要讲这个战术，但其实没有出现。好，那再来讲一下地图方面吧。地图方面，目前西班牙看起来土算是一个不错的。那这个果实跟金都在后面，那石头也在后面。但是比较尴尬的是，它的家是比较难围一点的，它只能这样子围啊，这样子稍微联防一下。那金在后方。我觉得要围的话比较困难，他打一个强军是比较合理一点，就是前期打棒棒啊、小攻啊，或者城堡压啊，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尽量哦，不要归在家里农经济哦，他这张图注定农经济是要付出代价的。好，看起来波斯好像也差不多，但金在前面，果在右边，也算是蛮差的，而且要围也是不好围啊。那如果不好围的情况下，他这边这个高地是关键哦，守住这个高地是他的救命线。那波斯的话，可以考虑打工兵哦，或是打棒棒。这边是要打棒棒。好，那看起来他这边三金开局，那这边是六伐木，那可能是一个棒棒哦转小攻的一个打法。那这边装甲有可能会升，因为这边金挖的其实算是蛮多的。好，来看一下两边选择吧。那看起来西班牙是要来围家的，那这边是确实要围一下。这边在靠这个，这样子围，这样子就可以全部围起来。那这边金块可能就会外露，可能这边就要插个箭塔之类的。好，那这边帮忙走过来，波斯会怎么打呢？我们这边先加速一下，看一下这边如何推进。
哎，这边吃野味被抓爆，我只能往后撤，因为有被对方刺手看到。好，看起来没有这样直接围过来哦。那这边的话就要小心一点了，这个伐木场。好，那看起来棒棒做不到任何事情，只能敲个房子泄愤一下，怒敲一波。但是有村民来修，那等全村民给他一拳哦，直接打跑对手。那西班牙则是出这个落马，想来反制。好，那没有问题。波斯出了小弓，连金挖了蛮多的，确实是打一个棒棒转这个小弓的打法。好，但是西班牙转出大量落马，那大量落马的话，这个棒棒就不好处理哦。但是还好，这个波斯没有点这个装甲，没有点装甲的话，还是有机会用这个落马去解决。哎，结果这边工兵出门没有带上长枪兵啊，哇，直接被抓了个正着啊！长枪兵没有，哎，但是这边西班牙在搞，他用助手模式哦，直接砍完一只工兵就不动了。结果让这边波斯的工兵直接反杀对手，哎，这边要再捡一村了，哎呀，这个一村被收掉，波斯这边急赚了。那这边肉马也没升防御哦，四只肉马直接倒了三只，那看起来西班牙这边肉马战术可能已经失利了，可能要转一些战矛跟工兵来防守。但顺带一提哦，西班牙的工兵是不能升到这个奴兵的。所以到城堡时代哦，我建议是黑暗时代，不，封建时代这边不要按太多的工兵比较好，多按点战矛，好，比较合理。好，那看起来西班牙有点陷入了焦灼状况啊。那兵工厂补下了，那还好，西班牙这边升级工兵哦，这个射程只要100肉，不用50黄金。所以黄金需求量是并不高的，没有什么太大问题。这个黄金就是没挖，哦，也是可以点这个一级射，有没有？100肉而已，哇，小不懂啊。好，工兵这边继续再出，蛮尴尬的是没有继续出这个长枪兵哦来帮忙守。那看起来波斯这边经济运转非常的好，因为波斯你要想哦，这边西班牙这边已经按了超多只刺头，大约四只哦，在原本一只。这边看起来波斯经济是会好到起飞的那种，也是单色电厂，点这个轮轴技术也点了，哇，这个经济绝对是比西班牙好很多，然后这边就被骚扰，所以看起来西班牙这边目前是大亏的一个状况。大亏的状况虽然家里守住了，经济上有点惨，而且还被收了一村。然后农田数来看一下，农田数这边来到了19片田。没有19片田，这个再减个，再减个14片田。啊，但是西班牙这边也是14片田的样子，看起来农田数也是蛮多的。其实我一直往上强调田这件事情，就是因为很多新手或是对这个游戏不太了解的玩家，都不知道封建时代撒田是多么一件重要的事情。这个田的多寡，你在多前期撒，那你就会多快上这个城堡时代。你看西班牙这边经济被骚扰到了一下，那这边上城堡实在是非常困难的。明明波斯都已经点下了，但是西班牙却没有，那就差距是在由于刚被骚扰到的关系哦，所以田没法扫得太舒服，没办法扫得很早，那就导致了他没办法去做一个很早上城堡时代的一个动作。那波斯这边很早上城堡时代，他就有主动权了，他可以主动要开3 TC 啊，或者是要来直接搞这个骑士哦，骑士爆都可以。那目前看起来波斯应该会选择比较对他有利的方式哦，而是选择这个骑士哦，双马厩，然后双马厩先爆一堆骑士出去之后，然后再开下3 TC 的打法，那同时可以做到军事威吓，那经济上也可以比较一个好的发展。好，那看起来马厩盖在后面，想要来抢马厩吗？但是我觉得抢马厩没有什么太大意义哦，所以可能这边哦前面还是补个马厩比较实际点。好，那工兵在家里没有继续按，那波斯这边没有打算要按工兵，看是要存黄金来补这个骑士了。那这边骑士防御还没有点是比较微妙的。好，那这边我及时收村，阻止这个肉马进来。但我觉得这个肉马感觉是有必要去闹个一波的，不然上城堡时代就更没机会了。哦，一看到上对方上城堡时代，结果想要回头被反杀一只刺猴啊！
这边有战矛兵跟小弓，但是这边出名人 I don't care， 你只有一只弓兵，我根本不 care 你。你的战矛打我出名不痛不痒、大概是这样的感觉。然后呢，骑士一出来之后就可以开始反杀了，但是这边并没有打一个双马厩，是打一个单马厩，然后爆骑士，然后 TC 开局。那这边 TC 的话，可能待会再补下第二个。那这边可能要补第二个有点困难。OK， 要补了补了补，刚刚讲完就补了。好，要补下第二个 TC 之后，这个 TC 就可以顺畅无比了，开始让他的工作效率提升了。我们刚刚开局有讲到波斯的这个 TC 的效率哦，是到城堡时代有 15% 加成，所以基本上这样看起来，你3 TC 就抵过别人是，3.5 个 TC 的概念，大概是这样的感觉。所以就是你本身开到4 TC、5 TC 哦，就比整整比对方多了一个 TC 的概念，所以效果来说还是不错的。好，那西班牙这边直接加里维斯。让这个骑士哦没法来做骚扰，那很有可能西班牙这边一上城堡会盖下修道院，然后按下一些长枪兵哦，做一个前压动作，然后去来盖城堡。城堡直接压制对手会比较一个合情合理的方法，不然就是城堡放在家里哦做防守。但我觉得他以时代落后的情况下，他把城堡放下来就是一个自取灭亡的一个动作，因为你一定要让这个自己挖石头的一个经济亏损去转嫁到对方的经济上，所以你不太可能再去用挖石头再去把自己的经济磨得更惨。你一定要让这个石头盖城堡，然后做到该做的事情，例如在这边压个城堡去压它的主境的位置，或者把这个城堡压在这个地方，直接断它 TC， 牧区跟这个农田会比较更实际一点。就是要看他怎么选择。好，那这边城堡，哇靠！你直接给我压在家里。好，那这个西班牙没了。西班牙他明明已经知道经济上已经落后，也看到对面看他开三 TC， 然后城堡还压家里，不太懂，我有点看不太懂。你这个，就是有点在自取灭亡的感觉啊。你看这个村民已经少了12村了，然后你还在慢慢来啊，慢慢出骑士，然后城堡压在家里，然后修道院开始到这个僧侣，这个僧侣是一定要出的，毕竟对方已经出骑士的情况下，一定要出这个僧侣。但这个也有可能是因为他完全没有军事的关系哦，所以不太敢直接硬把这个村民往到前线去压城堡，这是比较合情合理啊。的一个思考模式，但是他不 all in 一波的话可能会更惨。好，但也没有关系，先城堡，然后先出这个西班牙征服者，先压制对方的骑士，还有这个僧侣。好，僧侣的数量一多之后，对抗对方的骑兵也是比较好一点。好，骑士直接去反抗对方的战矛，战矛这里有升级哦。这边僧侣。OK， 西班牙征服者越来越多，僧侣的话找个机会就可以招降对方的骑士。看起来有点尴尬，因为我刚刚说那个打法是要去按长枪兵的，咱去抵抗对方骑士的一个进攻，然后让自己的村民有机会把这个城堡盖起来。那看起来他是没有采纳这个战术，而是选择把城堡压在家里，然后防守，然后出西班牙征服者，然后骑兵再去前压的一个打法，这算是一个比较稳健，比较没有赌博的风险。那我刚刚说的打法是有风险的，因为你还要去升级长枪兵，升级是比较困难一点，然后肉量的消耗也是比较大量。好，那来看一下这边招降，哇，你招一个残血狼，哦，没有没有，换只了，招个血多的，但是有战矛兵，战矛直接收掉，骑士直接跑掉了，这个僧侣直接赚100金，战矛赚烂。好，那西班牙看起来经济是非常非常惨的，这个只有3 TC 哦。那波斯这边运行效率可是很好的，3 TC 疯狂运转，村民数已经拉到了18村了，差距18村，然后还快下第4个 TC 了。西班牙征服者过来开飙，直接飙11只，只要4只征服者就可以集火掉一只。OK， 但是战矛挂了，战矛抵抗这个西班牙征服者效果是很好的。但是这边战矛一直，哎呦，这边一个甩尾，再甩一下，
好，赶快先招骆驼，招到一只骆驼的话就可以。哎呀，没招到，可惜了。一半的征服者直接被战矛换光光了吗？剩下一只了，哇靠，这个死伤非常惨重，战矛兵也倒下了蛮多的。但是我觉得这边是西班牙有点亏啊。哎，但是好像这边看起来有点打赢的状况哦。对，这边波斯哦，并又补下更多的兵哦，骆驼也是按个几只，一时一时一下。眼下波斯的目标是要让自己的 TC 有全速运转，不能断村。不能断村的话，投资的肉量就会非常多。那这个骆驼就不按太多，战矛也是。那刚刚可能有这一层顾虑上了，所以骆驼跟这个战矛没有去补下。好，那看起来波斯觉得自己家里经济有点危险哦，赶快来补下这个马厩，来补骆驼的数量。哦，结果西班牙终于意识到了这个不能把自己的经济锁在家里，然后赶快把这个城堡推出去了。但那个位置似乎有点保守了点，我觉得它可以再更前进一点会比较好，因为你这边城堡盖下去了，并没有升到它的主金哦，连那个 TC 都没打到，也勉强也只能打到这两块射箭场，所以我觉得这个城堡盖小也没有算是非常赚。但是好处是这里是高地啊，高地堡还是比较 OK 一点的。那波斯确实哦，这边也是围得不错，导致这边没办法让西班牙直接盖这个高地哦，锁这个主金。好，城堡盖起来之后，目前西班牙有这个正面上的一个安全目标啊，这个安全目标就是你在这个地方，我可以是你的出兵点，你的所有单位在这边是安全的，那你就可以很轻易的把你的兵子往前线派。然后这边就是波斯的门面，那波斯要守住门面有两方法，一个就是在这边原地起堡，该高地堡该这个位置守住这个大金啊、TC 啊这些农田位置。那这边哎，这边直接全力强踩石头，然后来直接盖堡。西班牙现在目标就是要赶快把自己的兵哦去送到后方哦，去找一个落单村民来打会比较好。好，波斯有650。石头了，又来看一下他的石头会选择在哪里吧。石头的目标看起来还没有决定，目前是三只西班牙征服者再来骚扰。刚刚更正一下，其实西班牙三只哦，只要全发打到的话，就可以收到一只村民了。但是我觉得四只比较稳，因为这个西班牙征服者是会有炮枪时候的。好，那这边僧侣来招降，直接招战矛？问号。连战矛都招，太狠了。好，但是波斯盖的这个堡不错，就像我刚刚说的，这是高地哦，盖这个堡直接抵抗对手的一个正面进攻是比较好的。但是西班牙的骑兵已经到了里面，开始大屠杀。波斯这边大量村民直接应声倒地，西班牙杀到村民已经快来到了20村，已经杀到20村了，村民有点补阵了。这边就是西班牙该做的事情哦，确实你经济输就要给对手压力哦，杀多点村民来补正一下自己的经济。好，那这边经济确实抓到一波不错的反击哦。那这边城堡也没有完全如期的盖了起来，那这边还是漏了蛮多的骑士来在屠杀村民，村民数已经快要持平了。哎呦，西班牙这边村民已经反超了。波斯这边经济一点点哦，领先了3村。嘿，西班牙这边做的就是不错的。好，那僧侣 CD 好，直接又招降骆驼，哇，还招很多满血的。哎呀，这边波斯看起来是血亏的状况。西班牙这边也顺利点下帝王时代，明明出了这么多的骑士哦，却还可以点下这个城堡时代，也是不容易哦。征服者也按蛮多的，怎么会是高手？这个要是我来的话，可能没办法兼顾军事跟经济哦。这个城堡时代，这个帝王时代按的相当蛮早的。好，那帝王时代一按下的话，西班牙就主动权了，这个城堡很有可能会直接应声倒地。那波斯这边的目标是要赶快把这个肉跟木头还有这个石头，然后去按下这个四级哦，去按四级去补经济哦，把这个经济哦赶快按下去点这个帝王时代哦，不然他这边一直是城堡打帝王会有问题。好，那看起来西波斯这边是没有盖四级的关系哦，经济有点失调。哎，终于我一讲就盖了，他自己也知道自己现在经济失调，赶快去补这个四级。其实我们这些老玩家一看就知道两边的问题都在哪里，只是有些情况我们不能太直白讲，因为有点算是对选手不尊重啊，就是讲话还是有点保留。
就大概知道干嘛，但是你还是不能讲，因为他就没做吧，毕竟人家分数也比你高。好，那来看一下这两边的交换，目前西班牙有点打回来了。那我觉得西班牙这边以大帝王时代要赶快去补下更多的巨型投石机跟这个西班牙的征服者，因为对方已知你是打骆驼的状况下，你再去打这个骑士哦，是有点白给的。那转出这个疾病也是不错的选择，那这边西班牙也算是很聪明，补疾病的话那就有效克制对方骆驼。那顺带一提，西班牙的骑兵是可以升到最强，就是大骑兵那种直接戳烂，而且步兵科技也是全满的，所以打骑兵我觉得问题不大，问题是要怎么把自己的黄金投资到对的地方上。那目前西班牙这边要赶快挤出三台巨头，那还有大量西班牙征服者，目前只靠一个城堡运转是不太行的，后面这个城堡也要运作比较好，但是这里没有两个城堡在运作，只有在用那个城堡运作而已。那有可能他是想要顾及自己的经济跟科技的关系哦，因为这边要硬点这个骑兵哦，所以需要大量的肉跟这个黄金。好，那补下大骑兵之后，要来运转这个骑兵也是需要大量的木头跟肉的。那村民树，又突然被反超了回去，波斯这边 TC 运作效率实在太好了。OK， 这边骆驼侠来硬拆，但是大量骑兵跟火枪兵已经蓄势待发了。但是这边骆驼还是硬要来激发这个巨型投石机，看起来打得掉，但是自己也损失相当大的骆驼，这边骆驼直接天女散花啊，开了一片地的尸体的骆驼啊，哇，骆驼刚刚有十几只，来到只剩六只啊，反正快二十只的骆驼只剩下六只，太惨烈了。这一波交换我觉得波斯有点亏啊，但西班牙这边也确实让波斯哦上到帝王时代。他用这些骆驼换取一些时间，让自己有机会反制对手。好，波斯这边在升工兵哦，看来这边波斯要来升这个波斯工兵哦。波斯工兵升级下去之后，这个工兵就是不用黄金了，只需要木头而已。那波斯这边就要来开始慢慢调整自己的经济了。好，那波斯这边巨头出来，好，轻骑兵也在升。板甲也在升级，那这个板甲升完之后，他的骑兵哦，防御就会到最高，到最高就比较好抵抗这个箭矢伤害。但是波斯这边也点下了化学跟这个工兵链甲了，很明确的目标，对方出骑兵我就出工兵，你出骆驼啊，你出骆驼或者是西班牙征服者，啊，或者是出这个游侠，我就出骆驼。但是西班牙征服者也是蛮怕工兵的，所以基本上目前波斯这里只要出工兵就可以完全屌压西班牙的一个战术，目标非常明确啊。好，波斯工兵直接补下了非常大量的弩兵的生产，哇，这边是六射箭场全面生产工兵，哇，这个工兵一直按一直爽，不用黄金就是爽，哈哈。好，但是大量的骑兵在了后方已经抓到了，这一波村民要回头吗？回头会被抓掉啊！哎呀，要先跑一下比较好，骆驼来反击一下，不然这边会有点尴尬。好，那巨头的数量来到了五台，五巨头应该是没人能挡得住这一波的进攻，可能会损失非常大量的一个城堡，城堡可能是挡住，这里也没有说的意思啊。但是波斯的工兵实在是太香了，哇，看这伤害非常高，只要把这个攻击点到满，还是5+3攻击力8哦，这个射速还算不错的，毕竟战马还是比较好。哇，这边只用工兵拿掉一台巨头，赚了，这样就赚到了。但是目前西班牙经济也是慢慢转了起来，村民还慢慢的反超了。那目前波斯这边村民好像有点断村的感觉，村民没有去拉，房子没有补，就有点卡村了。好，那马就赶快再补下，看来要再继续转一些骆驼出来。那这边工兵基本上可以做到所有事情了，骆驼、骑士、弓、这个骑兵全部都可以吃，但大量一挤上来的话还是有点危险的，赶快再后撤一下比较好。好，那西班牙开始慢慢点出自己的近战攻击力，要把这个骑兵的攻击力还有这个骑兵的伤害慢慢拉起来。好，那大量的工兵直接反制西班牙的罗马。好，大罗马继续往右窜。
洛驼，洛驼能不能做到事？洛驼，快点救！好、哦，拇指环终于点下了。我想说怎么射这么慢啊？原来你没有按呐、啊，我想说怪怪的。好，那波斯公民点下拇指环之后呢，就没有什么太大问题了。哎，这里有只骑士怎么在这？哎，这个骑士没解掉。好，赶快啊，骆驼可能有机会去解一下。哎，但是这边波斯哦也把自己的骆驼升到了重装骆驼了。那顺带一条，波斯是有游侠，同时有游侠又有这个重装骆驼的一个文明了。所以我觉得新手是蛮适合去玩波斯这个文明的，工兵也可以练啊，也可以练这个打游侠或是打一个骆驼反制对手的一个方法。那我一开始在前几部的影片有提到，我是玩波斯起家的一个玩家啊。那其实这个也是天空熊建议我玩波斯的，我觉得波斯是蛮适合新手训练的一个起点的。因为波斯本身哦，经济都是有全满的状况，所以你要练各种经济打法都是可以的。好，那波斯这边利用高地优势哦，去射这个骑兵，让大量骑兵一声倒地之后，然后再让骆驼回去反拆对方巨头。那这边由于高地优势的关系，工兵骑打这个肉麻效果还算是可以的。虽然对方肉麻是有战防情况下，但是波斯工兵不用黄金实在是很香啊！不用黄金的状况下，就会换掉非常多的单位，已经是实至名归了。好，那右边这个城堡应该是守得住，这个大量的骆驼跟这个工兵的配合，让这个五台巨头一身倒地。西班牙看起来损了太多黄金了，大家这边有点犹豫哦，不知道该怎么打这个工兵，因为毕竟西班牙打这个工兵是有点困难的，要打的话就是要赶快去把这个黄金哦转出大量的资源去出这个战矛兵，但如果你出战矛兵的话又会被这个骆驼 counter， 因为战矛兵没办法去克制骑兵的。所以这边目前西班牙的目标应该是要赶快量产这个战矛兵，加上大量的一个骑兵，应该就差不多。然后再用骆马，基本上西班牙全靠垃圾兵也可以哦。那剩下的资源呢，我觉得可以再继续转一些西班牙征服者出来，或是直接印上游侠，算是一个对西班牙不错的选择。我觉得首要目标还是要转出大量战矛，会更好一点。战矛配这个西班牙征服者，算是一个不错的搭配。但是目前西班牙如果没有这样打的话，自己木头区这些都会有点尴尬，可能要抱着黄金死去都有可能。因为目前波斯一直在用这个波斯工兵哦去换单位，没有损失到太大量的一个经济哦。而且你看这个主金哦，基本上是没有挖完的状况，还有1792的黄金哦，它的黄金库存基本上还有3000多。那你开始挖冶金的状况下，那这个西班牙可能就会更惨啊。西班牙这边可能会节节退败。因为这里的城堡也倒了，中间这个门面、哦、也没有地方可以守了。那第二个门面就是这个第二个位置，第二个防锁链板链区，这个两个城堡是很关键的。但是这个巨头也过来了，还没有一个实质的单位可以抵挡波斯大军进攻。这边西班牙可能要赶快想办法去挤出战矛兵会比较好。但是波斯看起来是蛮有优势的、哦、因为西班牙还是有点铁头、哦，没有打算要转战矛的意思，觉得他这边要转好像很困难，肉也是蛮缺的，然后不去按肉马的话，啊，自己家里会崩塌、哦。这边要转兵似乎有点困难，除非他用这个市集买卖，买卖一波，啊，买多一点肉跟这个木头去盖下这个射箭场，然后去升级战矛升级，然后这个工好像按一按。啊，我觉得他现在有点舍不得、哦、去用市集去换经济哦，所以一直没有去点。这个战矛升级哦，所以你仔细看哦，这边如果西班牙出战矛的话，攻击力是可以升级到最满，而且比波斯还要强。所以我觉得没有必要去省这个钱，这个黄金该花的时候就要花。毕竟这个虽然最近在升级哦，这个利率还是很低啊，基本是拿不到利息的。你不如把这个黄金给花了吧，对，花了这个黄金。花黄金去做点事情，增加点产能不是很好吗？对，不然这样子节节退败也是问题啊。不然一直被对方巨头这样一直拆，你拆到后面你的城堡也受不了，对不对？这个门面越来越惨了。哎呀，你还在按马厩？你真的觉得按马厩能拯救世界吗，西班牙？你要先处理掉这些骆驼啊！啊，骆驼你想用这个骑兵解决，我能理解，但是这个工兵怎么办？工兵你想要用骑兵去解决，那你要顶游侠，你这个肉也看起来也按不起游侠。那你这样打的话，问题解头了。哎呀，看起来巨凉凉，鸡蛋啊要抱着红兵死
去了吗？还是他这边突然开窍，赶快买大量的肉跟这个木头去转战毛兵呢？好，大量骑士想要硬上，但是骑兵的速度有点慢，就让骆驼直接过来砍爆这边骆马。但是这边工兵其实松掉也不足为奇，因为工兵是有黄金的，工兵很便宜啊，只要木头而已。黄金不需要哇，骆驼直接看着溜对方单位，工兵利用这个高地迅速的打倒了大量的单位。这边西班牙打出了追击，哦，你5000多黄金就这样送光，我看到头好痛啊！哎，5000多黄金呢，这么香的一件事情。好了，看经济发展，西班牙明确的有一个经济上的优势在，但是他并没有好好把握住这个优势，而是选择了用大量垃圾兵去抵抗波斯。波斯应该也很纳闷哦，想说奇怪，这个对手西班牙怎么黄金都不花啊？没有看到什么黄金兵啊，都是一些肉马骑兵而已啊。那他这边可能省钱省过头，省到后面要转出一些相对应的兵种也转不太出来。就算用市集买卖哦，他也觉得有点可惜啊。那就直接打出了GG。好了，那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就到这了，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